国际博伦38A地区前总监 PTT Michelle。国际博伦38A地区前总监 PTT May。国际博伦38A地区前总监 PTT JP。国际博伦38A地区前总监 PTT Professor。国际博伦38A地区前总监 PTT Vincent。国际博伦38A地区前总监 IPDG Jimmy。国际博伦38A地区总监当选人 DG Wendy。国际博伦38A地区总监提名人 DGN Jasper。国际博伦38A地区5周年运动会主委 PB Allen。国际博伦38A地区5周年运动会总顾问 CB Logo。以及国际博伦38A地区秘书长 TS Fireman。欢迎了所有的贵宾之后呢，接着我们要来邀请主席，也是我们3481地区总监 DGX 来为大会致敬。是摄影机哦，你在干嘛？我们的地区总监。总监同学 DG Frank， 还有今天的这个运动员代表李志凯，还有我们的这个李毅杰先生啊，那还有我自己的夫人啊李玉玲女士，还有我们很多的 PTT， 还有所有在场的博伦赛友，大家早安，大家好。从刚刚的运动员进场哦，各个分区的精彩演出哦，就可以看得出来，大家都为了这一天哦，做了不少的准备。